我是娜娜，我喜欢和比喻阿母。我常常咧甲阿母佚佗。啊，水里有叫水哦。好，我也是。叫有水哦，你要甲喊过就无水啊。我的门前有座小河，河里有座瀑布路，黄色的天，深深的天，明明就在我这里头，哇哇哇！我跟阿母小爱去草内底耍啊，我的小鞋啊，狗狗鸡，买去吃狗狗鸡。今仔日要来甲妈妈买螺丝花。咱蛮这上大粒的，安尼今仔日拄好好切切。对。一个细细条。细细粒，啊，咱找较大粒的来吧。螺丝花就拍卖诶，它就出来嘞。那板了啊，是不是？这个有。感谢你。那就这样。螺丝是要食这，过来去吐螺丝花。伊的尻川，为伊的尻川。红色的。螺丝就是红色的啊。哦，这是我头一个家己哦。阿母甲老师会背掉啊。今麦要去洗老师会了。
个豆豆来呀？我给我生几个呀？这是咯，大家老师咯。今天里面来哈豆啊干怕，妞妞我来到啥高？一条条走去呀，别去追，一把塞。我是来买豆啊，按摩就100耶，等他拜了来。该呀呢，转到来，转啊！不怕季节生气。哇，生气！对，啊，再搁加遐个水倒入去。妈妈，摇摇就好，啊，开始用手安尼落去拉拉的，迄个米粉甲水加入去。你先嫩嫩。啊，伊变出来，互因倒咧内底就好啊。等者会变做一碗。我想盖这怕，就怕这事。降起来，降起来！哎呀！没来机会啊！今晚没来哈到啊！我奶奶买了豆生哥。哈哈！会气起来呀！小米小哥会啊！爱喜欢哈嘞。好怕爱带照顾哎。嘿。
花心了呢，一起安慰，我该安慰这个树。จุกเปียงไงขาเต็งแดง